郎平再用一小妙招帮助球员们减压，她无愧为女排阵中的知心大姐。近日，关于女排31岁老将徐云丽复出的消息一度被传得沸沸扬扬，由于徐云丽现身集训，因此而被认为她将又一次回归中国女排。然而，这样的说法真的现实吗？徐云丽31岁的高龄在女排阵中并不多见，更何况她此前遭遇的是重大伤病，徐云丽再次披挂上阵显然不大现实。那么徐云丽即使复出也能只能转战幕后，她唯一能够胜任的或许只有助教或者领队的位置。而且近日徐云丽复出的消息正式被坐实，她又一次和女排众将出现在某电影院。原来郎平为了帮助队员们减压，她特意给球员们放了一天假，而郎平也是亲自率领弟子们一起去电影院观看电影。从合照中来看，这一次几乎所有的球员都跟随着大部队前往电影院，其中最抢眼的自然是朱婷、高毅和张常明等身高较高的球员。而他们也被分成两拨人，其中一拨就是徐云丽所在的队伍，这拨人是由安家杰带队，观看近期收视率爆棚的《我不是药神》。至于郎导带领的八名球员，他们应该是观看另一名电影，具体信息并不是十分详细。不过可以肯定的是，郎导应该也是看队员们近期的训练非常辛苦，毕竟半个多月来他们几乎都没有休息，刚好借助这个机会率领弟子们散散心，减压一下导演合情合理。可见郎平确实配得上知心大姐的称号，在场上她是教练，但场下她却时刻为了球员们着想。况且近期的已经进入三伏天，郎平适当给队友们一些休息的时间，他们也会更加卖力。这样既能劳逸结合，又能避免球员们过于劳累受到伤病的侵袭，郎平这一减压的妙招确实非常不错。希望他能继续率领中国女排取得更好的成绩，率领弟子们夺得亚运会和世锦赛的双料冠军。